没多久，苟富贵和阿东就过来了。楚风再也往水里面注入了一滴灵液，一滴灵液的作用绝对可以轻而易举地清除所有人此刻的疲惫。把水壶拿过来说道：“大家先喝点水休息下吧。”峰哥，我去里面做一些吃的。刚才我们在那边捞到了一些小八爪鱼和皮皮虾，还有一些梭子蟹和对虾。行了，先别忙活了，先喝一口水，休息一会再去做吃的吧。听到楚风这么说，阿东也只能乖乖地点了点头。随后楚风给每人递过去一杯水，几人都是咕噜咕噜的一饮而尽。咦，这水的味道感觉怎么和平时喝到的不太一样？有一种很清甜回甘的感觉，而且喝完之后，我感觉我的体力好像恢复了一些。难道这是我的错觉吗？阿当则是摇了摇头，没区别呀，不就是普通的饮用水吗？是啊，老二，这水和咱们平时喝到的一模一样，估计是你太渴了才会产生这样的错觉。狗叔，可能是因为这水是我烧的，我倒的，所以你才会有那样的心理作用。放心，这水是我们带上来的饮用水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。简单的休息了10几分钟之后，众人也感觉浑身的疲惫感瞬间一扫而空。阿东立刻跑去厨房做饭，阿当和高博他们3个年轻人也去帮忙了。楚风带着苟富贵和楚涛在2层的阳台上坐着小板凳，吹着海风，这种感觉真是惬意快活极了啊！咸咸的海风，真是久违又让人怀念的感觉啊！小风，刚才咱们那一网，我估摸着收获应该有个7、8吨，就咱们大船上的收获，看样子至少有个4、5吨左右。小船上的收获，他们也是能够看得见的，虽然少一些，但是2、3吨应该是有的。楚风思索了片刻之后，认真的点了点头。我估摸着也差不多。苟富贵这时候也睁开了眼，看着楚涛问道：“三哥，这些年我也没怎么去过码头，不太清楚这些鱼货的价格。像咱们这种高品质的金鲳鱼，你估摸着1斤能卖多少钱？”品质稍微好一些的金鲳鱼，每斤的价格大概在30元左右。不过咱们这一批的金鲳鱼品质更高，价格方面自然会超过村里码头的价格。好了，价格咱们就不讨论了，反正就算是每斤50块，这次咱们的收获也接近100万了。再过2个小时就到最近的金钟镇码头了，咱们到时候过去问问就行了。就在3人闲聊的时候，高博上来了。楚风大哥，饭菜已经做好了，您是准备去餐厅吃，还是我们直接端上来？端上来吧，咱们一起在这里吹吹海风，然后再吹吹牛逼。听到楚风的话之后，高博连忙点了点头。好的，楚大哥，我这就去。随后又跑去了餐厅。没一会儿，一大桌子菜已经被端到了2楼阳台上，除了刚才的那些海鲜之外，桌子上还有一瓶几百块的白酒。三叔、狗叔，整2杯。不了，我等会儿还要开船呢，这要是喝迷糊了，耽搁了你的事情，可就犯大错了。狗叔，放开喝就行了，反正现在咱们船上好几个人都有船舶驾驶证，所以你休息一下完全没问题的。苟富贵连连摇头，神色坚定认真。不，小风，船上的时候我真不喝，现在不喝，以后也绝对不会喝。等回去之后你让我喝多少都无所谓，但现在我竟然在这个位置上，我就要坚守自己的原则。您啊，原则性也太强了吧。苟富贵只是憨憨的笑着摸了摸后脑勺。三叔，既然狗叔不喝的话，那咱们父子2个喝一杯呗。算了，今天我也不喝了，就老二刚才说的那番话，说的我都不好意思喝了。等这次回去之后，咱们几个再一醉方休。行吧，来，大家都吃菜。没人陪楚风喝，大家随后开始吃起了菜。时间很快来到了下午6点，此时一行人也终于来到了金钟镇码头。看到2艘大船开过来之后，一些收购站的老板也是连忙双眼放光的迎了上去。老哥，收获怎么样？船上的货物要出手不？老哥，我们收购站是整个金钟镇最大的收购站，价格也是最合理的。要是有好货，要优先考虑我们啊。老包，你还真是吹牛逼不打草稿，就你那破收购站也敢说最大？我家猪圈都比你那点破地方大得多了。很多收购站的老板也是非常自来熟的开始跟楚涛套起了近乎，毕竟这么大这么豪华的2艘渔船，上面的货物肯定不会太少。各位误会了，我只不过是个打工的，这位才是我们的老板。几个收购站的老板看到楚风之后，都是一脸的诧异，这小子看着这么年轻，居然是这2艘船的船长吗？小兄弟，能让我们先看看货不？你放心，我们金钟镇的人全都是老实人，绝对不会坑你们的。几个人再次开始吵吵嚷嚷了起来。看着几人吵得差不多之后，楚风才开口说道：各位老板，我船上确实有渔货，
而且数量还不少。若是你们真心想要的话，那就跟我去看看货，然后再出价。我是一个渔民，所以价格方面自然是想高一些。所以看完货之后，你们哪家出价最高，我就把货全部卖给你们。小兄弟，你说的数量不小，大概是多少？金枪鱼大概8、9吨吧。听到楚风平静的话之后，几个收购站老板的脸上顿时露出了无比震撼的表情。看着几人那震撼又兴奋的模样，楚风则是笑着说道：各位老板，别愣着了，跟我去看鱼货吧。这时几个收购站老板才从惊喜中回过神，赶忙跟上了楚风的脚步。